今天还是好天气，但马上风云变色。来看看，这是规模25年罕见的，几乎是最强台啊，也就是巴威呢，不排除明天就要发布海啸台风警报，下半天是陆上台风警报。好，目前呢，暴风半径来到380公里，比过去6小时之内呢还要来得更大更胖，因此2大纪录有机会挑战历年来呢这风速最强的天鹅台风。而在这个部分呢，巨型台风半径呢350公里，现在来到380公里呢，已经是25年来之最。但现在不是要恐吓大家，主要是气象署现在提醒，10个县市大概侵蚀的几率来到90%以上。虽然是一个典型广义的西北台，现在还不排除高压增强的话，有机会更靠近台湾，而要登陆台湾的机会也不完全排除。大浪不停拍打上岸，巴威强台逐渐逼近，台湾沿海开始出现长浪。气象署3令5申，这次台风威力不容小觑。今天这一段期间，因为就是整个海气条件还算是不错，所以强度还是可以维持它目前这个强度，就是每秒60公尺，然后380公里这样的一个范围。这个台风如果说有跟台湾地形有些交互的一个影响之下的话，那可能不排除可能还是会有接近到台湾的一个情形。目前判定巴威路径通过台湾东北方近海几率最高，但不排除也有登陆可能。最靠近台湾的时间落在周5到周6。目前资料评估还是一样，大概就是在明天的白天会有机会就会发布海警，然后在明天的深夜到后天清晨就有机会发布的。礼拜4晚上开始，桃园以北跟宜兰水汽增多。礼拜5外围环流靠近，中部以北留意豪大雨，一直到礼拜6，全台达到豪雨等级以上，直到礼拜天台风远离，降雨才会趋缓。这次的巴威强台有如2001年的尤特台风，都是巨无霸，又大又肥。25年前尤特肆虐台湾，不止积淹水，还中断道路。这次的巴威暴风圈过于庞大，7级暴风半径达到380公里，已经是1987年林恩台风以后侵袭台湾的最大台风，历史留名。2020年天鹅强台重创菲律宾，近中心最大风速达到每秒65公尺。目前巴威完成眼墙置换，持续增强，结构扎实，将正面挑战天鹅的巅峰纪录，恐怕成为近20年最强台风。三立新闻周冠宇、熊S小组台北市报道。好，现在巴威台风步步逼近，全台农民进入了备战，包含了桃园拉拉山的水蜜桃啊，台东的香蕉，或者是苗栗的稻作，现在趁着来临前的好天气，赶紧抢收，就怕一场好雨，只是风雨无情啊，全部辛苦栽种的通通不见。除了生产端，现在消费端也受到了影响，葱价已经应声大涨，短短这4天来涨了超过50%。一串一串香蕉快速采收，大家分工合作，坚果搬运包装，一刻都不敢停。面对巴威台风来势汹汹，蕉农把握最后好天气，加紧脚步抢收。之前连续3年都遇到台风，都很惨，很多啊，很多哦，所以大家还是希望能够趁台风之前出了哦。是啊。要不然连续3年了呢，真的哦， 3年都没有怎么采收到。这已经是连续第3年采收期碰上台风，从2023年海葵、2024年康瑞、2025年梁柳到今年的巴威，每年都让蕉农胆战心惊，只能赶紧联络采购商，把成熟香蕉先采下来，把损失降到最低。镜头来到苗栗，收割机一早就在田里来回穿梭，农民忙着收稻，原本可以慢慢收，如今全都加快脚步，甚至一路忙到深夜，只希望赶在台风前把稻谷安全入仓。台风来，稻子会倒掉，就会没有收啊，没有收入哦。所以说机器又不够，大家抢着要割啊，所以说连夜要割了。不止苗栗，彰化果园里火龙果也开始紧急采收，成熟果汁一颗颗摘下。其实还是会害怕，因为你收的这批，你其实树上可能还有3批果，这3批果也有可能因为台风的影响，造成果实坏掉啊。正值产季的拉拉山水蜜桃，果农忧心豪雨冲击产量，也加紧抢收。全台农民把握台风前最后的黄金时间，只盼这一季的辛苦不要因为一场风雨血本无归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好，刚刚看到不止3星葱呢，短短几天已经涨到每公斤将近200元。再加一东石，现在科农也趁着风浪还没有变大，要赶快出海抢收。而另外，现在市场涨价非常有感，不止葱啊，现在叶菜类在青江菜的部分，每台斤已经涨破了60元。绿油的葱田，农民顶烈日忙除草，台风就要来，大家心里都相当着急。不少3星葱还没成熟，根本来不及采收。那个葱还有稻子，我们稻子也还没割。葱
这些还没办法采，还没到采收期啊，能收多少就收多少。台风要来了，然后现在是那个夏天嘛，现在本来产量就少，这两天起落比较大。因为3天前都差120左右嘛。八威台风逼近，市场也提前反应。根据三星地区拍卖行情，4号青葱每公斤约130元，短短几天一路往上涨，到了8号价格已经逼近每公斤200元。嘉义东石科农也一早趁着风浪还没变大，赶紧出海采收，一串串鲜科陆续吊挂上岸，大家把握台风来临前最后时间，能收多少就收多少。哦，这个加多啦。阿风台，阿风台过来咧，阿风台过来嘛，无法做啊。即卖1斤170，那风台来蚵仔就惊，无蚵仔就价钱会个惊个波动，会个较起。台风一旦造成养殖业受损，供应减少，价格还会继续涨。像是有菜贩在网络上分享，番茄价格1斤已经来到80元，纸箱品质也受到豪雨影响。另外，受到预期心理跟日前豪雨影响，短期叶菜类稍稍上涨，像是青江菜每台斤涨破60元，高丽菜1颗也要200元，也怕涨更凶，不少市场恐怕已经出现抢买潮。三新闻综合报道。好，大家都在关心上半周天气还不错，下半周会明显受到八威台风的影响。那么最快呢，什么时候会发布台风警报，影响台湾又有多大程度？马上把时间交给佑荣，佑荣午安。好，嘉威午安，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午安。这八威台风啊，真的是来势汹汹。你看到现在卫星云图，它真的好大一颗，在刚刚气象署的最新预报当中，它又长胖了。好，你来看到它的7级风暴风半径，现在已经来到了380公里，真的是一颗非常胖的台风。这几乎呢是近40年来最胖的台风。而且你看看呢，它现在左右啊，这个大小有点不太一样，因为它的西北侧呢，这个7级风暴风半径甚至达到了430公里。好，你知道台湾从南往北大概也就是只有394公里，所以可想而知，这个台风呢对于我们台湾的影响性，不管它登不登陆都会很大。我们就来看到下一张图表啊，它为什么会长得这么大颗？其实它处在的环境非常有利于它的发展。你看看呢，这附近红彤彤的一大片哦，海温大概是来到了29度到30度左右，这里的海温非常有利于它的发展。所以你刚刚看到最新一报，它确实呢又在长胖了，而且目前看起来它还是一个强烈台风哦，近中心最大风速每秒还是有达到60公尺。那接下来虽然靠近我们台湾的时候会稍微减弱，但是现在看起来呢还是以强烈台风的姿态靠近我们台湾。我们就来看到这各国模式上面的最新预测。好，现在大家预估的看起来都差不多，不过刚刚气象署的最新一报啊，现在看起来呢这个台风稍微又在靠近我们一点点，北转的角度是关键，就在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，如果太平洋高压势力呢再增强一点点，就会把八威台风往我们台湾推，对于我们来说相较就是比较不利的，所以我们当然也是希望啊，太平洋高压势力稍微呢再提早东推一点点，它就会提早北转。好，现在气象署也预估了，这暴风圈呢在周五的午间就会触碰到海警线，那周五的晚上呢就会触碰到陆地。那至于呢发布海上台风警报的时间，预估最快的话就是在周四白天，周四深夜呢，预估最快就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。那接下来就要来看一下降雨方面的最新时程喽。好，现在看起来啊，这台风真的是非常大，而且非常胖，可以说是近40年来最胖的台风。所以你看看，礼拜四呢就会受到外围环流的影响，尤其沿海就是要慎防长浪的发生。那至于礼拜五的白天，也会受到外围环流的影响，全台各地都容易会有一些局部大雨，而且影响最剧烈的时间是落在礼拜五的晚上到礼拜六的这一整天呢。那尤其全台各地要慎防大雨或豪雨，还有一点要特别注意的是，在台中以北的山区，容易会有豪雨等级以上的雨势。所以我们最后也帮您统整一下这个八威台风影响到我们的时程。好，先来看到礼拜四的下午啊，尤其礼拜四的白天就有机会发布海上台风警报了，礼拜四的深夜就有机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。那至于礼拜五的晚上呢，要特别注意啊，还有礼拜六这一整天会是八威台风影响我们最剧烈的时候。但台风走了之后呢，预估会引进南风，所以礼拜六的晚上、礼拜天这一整天，南台湾朋友反而要特别注意哦，也容易会有一些局部大雨的发生。那至于台风的动态，我们也会持续帮您掌握。再把时间还给嘉伟。